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雨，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缤纷娱乐现在开始。人红是非多，这句话似乎用在谁的身上都是非常极其的受用。最近频繁在综艺当中露脸的周深也备受争议。周深参加综艺因何受争议呢？首先是周深在综艺当中的表现吧，有观众特别苛刻的眼光来看待周深，认为周深在某综艺当中与女星的距离太过于近了。其实周深是小鸟依人的性格，并非有意而为之。再者，镜头当中的呈现分明的清清楚楚的啊，周深并没做出任何出格的举动，只是一些网友的反应太过于苛刻而已。除此之外呢，便是最为主要的争议。周深是一位歌手，但是最近却变成了综艺咖。在现在的市场之上啊，有几种类型的嘉宾是必不可少的，他们可以没有作品，但是必须要有很好的综艺效果，能搞笑，能呈现观众想看的画面。这批明星可以说是娱乐圈当中的综艺咖，但是综艺咖在很多的网友认知当中都是形容某些明星演戏不行，唱歌也不行，只能够在综艺里面混口饭吃。与此同时呢，现在的综艺咖在很大的程度之上都形容的是没有实力，对于明星呢是一个非常不好的标签。而周深因为近期频繁的在各大综艺当中露脸，甚至同时录制多档综艺，许多网友都认为周深这是忘本的操作了，彻彻底底的从一个当红歌手成为了综艺咖。周深参加综艺是无奈也是远虑啊。周深参加综艺的原因，一方面是无奈，现在的娱乐市场上竞争是十分的大，没有谁可以说是永远的当红，所以很多明星都跨行多种方式，并且保持自己的存在感。周深虽然有了自己的代表作品，但是他已经很久都没有新的大红的作品出现了。参加综艺可以频繁的露脸，刷新自己的知名度嘛。在娱乐圈当中啊，歌手演员可以说是不分家。由于唱片时代的没落，现在歌手赚钱的方式主要的大头呢便是开演唱会和发新歌了。如果歌曲走红了，自然版权费也相当的可观。但是在只有很少一部分歌手能够以这样的形式在娱乐圈当中发展下去。由于现在疫情的影响，演唱会以及音乐会不能举办，许许多多的歌手都已经失业了，连基本的生活都维持不了了。例如李佳薇去转行做销售来维持日常生活了。周深是歌手当中非常幸运的一批，他有了跨行的职业，不用受到各种因素的影响而导致失业的状况产生。参加综艺的他呀，能够继续的维持自己很好的曝光。还有一方面，这是周深对于自己的远虑。周深是凭借着中国好声音成功进入到娱乐圈的，但是参加完这个比赛之后呢，他也和诸多的选秀歌手一样成为了小透明。之后是大鱼给了他新的机会，而让周深真正大红起来的是综艺《我们的歌》以及《我是歌手》当打之年，两档 S 级综艺的热播让周深有了很高的人气。而后来参加的综艺呢，有很多都是和唱歌这个属性无关的，这其中最大的原因便来自于周深身上所具有的综艺感。综艺感好，有路人缘，更有粉丝基础，这就算是一个明星很好的才华呀。周深能够利用自己的才华很好的走出更好的人生，这是他在这个流量时代娱乐圈当中的生存方式。如果想要走得更远，他就必须保持这种热度，他和他相辅相成，共同成就。吃瓜不停，娱乐不断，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如果您喜欢我们的频道，请给出您宝贵的赞，并且记得订阅我们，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啦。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拜拜。